妈，我回来了。儿子呀，你总算是回来了。你不在的这段时间里，你是不知道呀，你老婆是怎么欺负妈的呀。哎呀，行了妈，佳佳是个什么样的人我又不是不知道。好啊，自从你结婚以后，你就娶了媳妇忘了娘了，你什么都听她的。我把你养这么大，就这么被别人抢走了，妈心寒呀。妈，你说的对，我必须反思，以后呀我一定不跟你争，不跟你抢。嗯，这还差不多。佳佳，我这衣服明天上班还得穿，你等会儿帮我洗一下啊。哎，你的娘在这儿呢，你不能娶了媳妇忘了娘啊。